这儿疼不疼？没事。一会儿去医院检查一下。师兄，别这么看着我，我再这么好看，经不起你这么看。为什么突然输得这么快？你看师兄，这你就有点欺负人了。我输了，本来我心情就不好，你还在这儿往我伤口上撒盐。输那有什么理由啊？骑驴不济呗。这不是你真实的水平。哎呀，真不真实的重要吗，师兄？反正到最后我也得输给你，我早点认输，大家早点吃饭。你看你身体不适，你还能早点休息，对不对？两全其美。走吧，你去休息。走。你不想在决赛碰到师父？师父给我们上第一堂课说的是什么？下棋，你要尊重对手。你想输，可以，我也未必会给你赢的机会。但是你在干什么？去医院检查一下，都小伤，我经常磕磕碰碰的，真没事。你这手怎么这么热呀？你发烧了吗？我没事。我真没事，走了，没事。你好，这是盛景初先生给您送过来的。哦，谢谢。这个人自己病成那个样子了，还能想起我。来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给你。你脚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哎，我没事没事。你起来起来起来。你就是发烧了嘛，快去休息，快去。我去给你倒点热水啊。你小心点脚啊。没事儿。